今天让大家看一下我们广西男人的厨艺。广西餐桌上的榜一大哥扣肉，还有美女们最喜欢吃的大猪蹄哦。搞个小龙虾给小孩子吃，很喜欢的小孩子。广西白灼鸡少不了的。要少一只鹅，我少一只鸡。今天聚餐扣肉是少不了的。鸡也是少不了的。对，把五花肉放进去煮，猪蹄也一起放进去。大家看一下，今天大家都穿了拖鞋，就期待今天晚上不简单。这是广东的标配哦，这是包租公的标配。广西男人一个个都很会做菜，所以你就说广西女人幸不幸福？扣肉今天就交给这个大厨帮炸了。这油泵的大厨都害怕。小心哦！人多干活就是有意思，边干活边聊天，分工合作井然有序。这色泽看起来太诱人了吧？广西聚餐真的少不了白切。今天做的是白切鹅，还有白切鸡，3进3出就是皮紧致爽脆的关键。开始焖扣肉了。传统的扣肉呢都是拿来蒸，现在我们拿来焖呢，它会更入味。8加1那个小龙虾，有个香味浓浓的。广西聚餐，白切鸡少不了。你看，这个是家鸡来的，很亮的。好，亮。你们看一下，广西男人个个都是大厨，分工合作，每个师傅做一个菜，外面呢是做着等吃的。七叔做的扣肉味道也是很正的。搞一个酱糊糊。广西男人的厨艺都是喝8加1喝出来。亮吗？我找 OK 啊？可以啊。可以吧？这一大锅小龙虾，小朋友今天也是实现小龙虾自由了。大家都想吃13叔的扣肉，他就是不做。今天用我们家的船晒鱿鱼炒辣椒，不愧是农村散养的土鸡，鸡皮金黄爽脆 Q 弹。清蒸鱼淋上热油后，香气扑鼻。你瞧，炒青菜都得分2个锅同时进行，因为小锅炒出来的菜味道特别赞。今天的厨房格外热闹，大家忙的是熱火朝天，好不熱鬧。媽媽，準備紫薯菜啦！啲扣肉又好食，有雞肉。阿細嘅人講話冇位啊嘛，好剛什麼這個位啊？你看那個位哦。今天不是什麼特殊節日，就是趁節日大家都有空就小聚一下。這鍋雞湯燉老黃瓜真的是湯鮮味美，聚餐少不了這個大圓桌。開始上菜了，等賓客來齊就可以開飯了。這就是今天聚餐的菜色，賓客陸續到齊，準備開飯。今天外婆能來也是意外之喜，因為她已經好多年沒來我們家了。小朋友這桌也是相當熱鬧啊！今天真的又一場開飯了，大家乾杯！來，沒有沒吹哦，有紅菜喲。和一群親朋好友小聚，享用美食的同時閒聊家常，這樣的生活才有煙火氣。小龍蝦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能那麼容易啊？清蒸魚特別適合老人小朋友食用。我夾一塊扣肉給我的小七叔，這個扣肉是你自己做的，你要自己吃。我也要吃。冇香哦，好香啊！看這一堆小龍蝦殼，你就知道這些小朋友有多愛吃。喲，食筷子真係嚟個。這麼小就會用筷子了，厲害！我們家加幾錢飯咯？